Hello, Vogue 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Angelina， 今天要来分享如何用 TRX 雕塑我们的腰线，让我们在春天的时候露肚脐的时候呢，可以不怕赘肉跑出来哦。第一个动作呢是 Mountain Climbing 的进阶版本，在运动的过程中要记得肩胛骨要稳定，核心也要稳定，往内收。接着就用你的膝盖去找你的胸部，肚子一定要记得收紧，不可以往下掉哦。第二个动作呢是用 TRX 做侧棒，在做的过程中呢要身体保持水平稳定，然后上下上下的移动，这样就可以咯。第三个动作呢是用 TRX 做简易的侧腹运动，首先你要先把你的 TRX 打结，打两个结，确定稳定了之后呢，双手放在你的后方前后脚，然后呢向下向上下上做十次，三个循环就可以咯。只要把这三个动作都做好，就可以拥有美丽的腰线哦。